毫不夸张地说，华晨宇的演唱会就是最顶级的，在现场完全被他的音乐感染力带入到他所创造的世界里，舞美太强了。我看过路透，知道舞台会很牛逼，但开场时直接惊到我下巴，神速开场，仿佛地狱之门在我面前打开，比科幻片场景还 MB。然而，这仅仅只是开始，那个舞台简直就是个变形金刚，每个部位都能动，有很多形态。我好几次震惊的像个没见过世面的土狗，可以震撼到像科幻片成为现实，也可以唯美到让你以为你正处于童话世界。宇宙银河，人工降雪搭配花落时相遇，将舞台的星球仿佛就是从太空里摘下来的一样，光线营造的极光真的太美了。除了绝佳的现场体验，华晨宇的火星演唱会更有着深入灵魂的意义。火星演唱会像一场奥德修斯的冒险，我们在他创造的光怪陆离的世界里，踏上一场心灵的旅程，翻山越岭，在银河宇宙中漂流，上天堂下地狱，游走于虚幻与现实之间，在这个回家的路上，探索自己的内心，寻找爱。